大家好，这里是哪里在农村？刚刚看了天气预报呀，明天有雨。今天呢，把这个我们之前拉那个红薯秧子，这是晒干的。前两天下雨，把这薄膜已经搭上去了。当时下雨及时嘛，包的不是很紧。今天呢，保级还太个湿，还过一段时间它这个垛还会，当时看上挺高，现在它会湿，它这个垛越来越实在，它这个绳子都松了再紧一下子，明天有雨。天气预报不是夜里面有雨吗？过两天还有下雨，它就折了把这个垛。这个垛啊，是我们辛辛苦苦拉有10几天拉这个红薯秧子，是我们这10几天的成果，一定要包好。如果哪个地方被雨淋了，淋坏了，都不可以喂这个羊了。这个羊喂了草呀，只要发霉的东西都不可以喂着羊的。看看每个地方这种绳绑得很紧的，都怕风大把这个薄膜刮，都怕这个薄膜被刮跌的。这个红薯秧子啊，一定要晒干储存。如果你晒的半干的话，储存的话很容易发霉的，一定要晒干储存。如果这薄膜大的话，最好就是全部都包起来，全部都是遮住，因为这个不然呢被那个雨淋过啊，再喂羊都不好了。在这我们地里还有几十亩没有拉回来了，因为下雨了没法拉了。纯天然的红薯秧子喂羊，然后搁这储存的，等到有时间的话，我们把它粉碎，再放那里。我们先放这里是暂时的，等到有时间再粉碎。看看明天要下雨了，现在把这些草啊还能盖好。对，把这么大一个垛的黄豆杆粉碎，和这个红薯秧子粉碎混在一块儿拌喂羊，羊很喜欢吃的。我们这个草料啊，尽量的多储存一点，预防万一嘛。而且现在冬天跟那个春天一般都没有草料的，要是到时候你没有草料的话，到时候你还得再买，多储存一点。明天有雨，下过雨啊，这个气温降温了。好看。